朋友们，今天我们来维修一个冰箱，新力牌子的。我们来看一下它的故障现象吧。上面这个门是可以关得很紧的，就是下面这个门看到没有？怎么关它都关不紧。有的网友就认为有可能是这条这个胶条已经损坏了，我们把它拿下来。这个胶条我已经拿下来了，拿下来之后一样盖不住，盖不严，证明的话是这个门已经变形了。这种情况的话，一般你们是怎么去处理的？我的处理方法就分享给大家。我们先把这里把它扭开，卸开，然后这里也卸开，这里再垫一点东西在这里，让它往外一点点，这个门就可以关紧了。你看现在没有，现在完全关不紧。现在我们把它卸开，我已经拆下来了，先拆这里，再拆这里，这里才可以拿出来。我们先把这个边框这个胶条给它装上去，装上去就这样，看一下哪一个角度可以密封。密封的话再调这一个，主要是这一个。现在我们把那个胶条安装上去，我们调整好角度，就是这里，让它密封。这样就刚刚好了。我们再装那一个上去，就是这一个。这样装上去就可以了。这里应该要凸出来一点，这里面要垫点东西，以前的时候没有东西，凸出来一点，这样斜着，这样才可以密封住。好了，现在我们装上去，就像这样就搞好了。这里我这边我打了一个螺丝，让它顶出来，刚好顶住这里，然后这边又出来一点点嘛，不出来的话这里关不严的。如果是遇到这种情况，看到没有？这边还关不严，是不是？这里还有关不严，是不是？这样来看，这种情况关不严的话，就把这个胶条往这里拨出来一点点，看到没有？这样拨，这样就很紧了。这边很紧了，这里也很紧了，很密封了。我们在这里再打一点玻璃胶到这里面来，固定它。打玻璃胶，然后这样开关，这个问题你看这样就非常密封了，不会像刚才那样了。这边也是很好的，你看到没有？底下这里这个里不密封的时候，刚才你看上面这样一捏下去这样也不密封。我又把这里给它搞出来一点点，这样就密封了。我们在这里面打点玻璃胶。这个冰箱这样就可以解决了不密封的问题。我们再把这个装上去，这台冰箱就修好了。好了，本次视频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，感谢各位网友的观看。喜欢观看我视频的朋友，给我点关注、点赞和转发，谢谢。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